哇，这个技术太厉害了！好，喜欢这个魔术，右下角帮我长按3秒点赞助力。下面我来教大家怎么玩这个魔术。刚才给大家展示的这个魔术，非常的神奇，非常的好玩。这是一个纯手法的一个花绣变拍魔术。这张红心我是提前藏在自己的袖口里，周围的观众他是看不到的，对吧？我在伸手拿这张牌的时候，袖口里的这张牌它就会自动的滑落，对吧？这样拿起来这张无用的牌，我就可以顺手把它弹进袖口里，这样就可以达到一个变牌的目的。袖口里有一张牌，当然这是纯手法的，在袖口里没有任何道具的啊。